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赵丽颖和林更新与凤航终于向网友解释清楚，为何神不能谈恋爱。上位者一旦有了私欲，公平就成了笑话。与凤航播到现在，行止和沈黎终于有了要谈恋爱的苗头，可是也就在此刻，行止遇到了好友青叶。行止本不打算向沈黎讲述关于青叶的过往，奈何看到在两个女人中徘徊的好友，行止也有不忍。于是，在沈黎询问为何青叶不是神明的时候，青叶向沈黎讲述了一段神爱上凡人的禁忌之恋。青叶为了救他爱的凡人小何，滥用神力，被贬下凡间。于是天道让他生生世世遭受凡世的苦难。当然，轮回对于上古神来说并不痛苦，所以天道加了一条：次次与爱人相误。上一世青叶选择了叶师，让他真正爱的小何为了叶师送命，后悔余生。这一世，青叶再次对叶师倾心。行止为青叶开天眼后，看着长相与小何一样的景熙，他以为自己选择对了，可是却不知施罗才是真正的小何。不得不说，天道真是厉害，他算准了行止会与青叶的转世遇见，也算准了行止会为青叶开天眼。神就是想告诉上古神，你们为了爱情违逆天道，滥用神力，可是一旦失去神力，你们连真正爱的人都看不清楚。天道就是在嘲讽所谓的爱情，这大概就是天道无情的具象化吧。看宝莲灯的时候，三圣母喜欢刘彦昌，玉皇大帝和王母娘娘怎么都不同意这段亲事，搬出天规律令，强制让杨戬带着天兵天将把三圣母追回。三圣母不愿抛夫弃子，所以拿出宝莲灯与天庭对抗，直到被押入五指山下。小时候看这部剧的时候，觉得王母实在狠心，神仙之间能结婚，神仙和凡人却不能婚恋自由，所以是坚决站在三圣母这边的。可是看了与凤航，才突然发现大错特错。神拥有无穷法力，沈黎用尽全力才斩杀一只魑魅，可是行止随便点点就开辟出了虚天渊，大手一挥就杀死了一群魑魅。青叶本是上古神，凡人生死轮回自有命数，可是他为了凡人修改生死簿。行止也是上古神，沈黎生死也自有天定，可是他为了沈黎冰封东海10日。刘彦昌因为遇到三圣母，生活从此顺风顺水，再也没人欺负他，还拥有万贯家财。董永因为遇到七仙女，不仅无病无痛，而且官至宰相，平步青云。牛郎娶了织女后，男耕女织，生活美满，后来也上天了。听起来是可歌可泣的爱情，可是这是从主角角度来看，从客观角度来看，这对于其他人是不公平的。小何的命不被修改，他获得了新生命，那其他人的命谁来救？行止为找寻沈黎身体冰封东海，那东海的万物生灵谁来管？很多神话仙侠剧都说天道无情，不让自由恋爱，然后大家一起对抗天道，神仙开始谈恋爱。可是当一个拥有无限能力的神爱上凡人，那本身就不是一件公平的事。就好比财神爷爱上了一个人，就会自然而然想要把自己拥有的东西都给他，那这对大众来说公平吗？所以神仙动情，三界不明是真实的与凤航真的讲清楚了神谈恋爱这件事。2. 与凤航行止报改查神，可是他好爱。你知道一向我行我素、无欲无求的人突然为爱发疯有多疯狂吗？与凤航最新剧情里，唯一的上古神行止开大了。在探索锦绣城瘴气弥漫事件的过程中，分开行动的行止感知到沈黎受伤之后，一向沉稳缓慢不慌不急的他瞬间闪现到沈黎的身旁，看着身受重伤、吐血昏厥的沈黎，行止单手一挥，冰封了坏人，冰封了福生门，甚至冰封了整座城池，护住了一个人，也救了一座城。这是从开始到现在第一次看到行止有怒气的样子，不为别的，只为沈黎。面对沈黎的时候，他总是那么轻，那么柔。接住沈黎的那一刻，即使危急也不忘轻轻地托住沈黎的头，护在自己的怀里。
回来之后又是马不停蹄、不分昼夜地为沈离疗伤。看着久未清醒的沈离，他略显失落地环抱着，轻抚着他的头。沈离即使昏迷，也用手紧紧抓着行止的衣袖。行止给足了沈离需要的安全感。作为天外天唯一存在的上古神，行止不能动情。上一个动情的上古神违背天道，滥用神力，到现在还在接受着天道的惩罚。世事和爱人相遇，世事和爱人错过。于是沈离知道了，原来神不是没有情，而是不能动情。沈离爱航云，在凡间短暂的际遇，成了他此间最难忘的美好回忆。可他的爱不能延续到行止的身上。行止说：“航云，行止，从始至终都只是我一个人。”沈离却答：“对我来说不一样，他爱着的是凡人航云，已经故去的航云，那个羸弱不堪却又能救赎自己的英雄航云。适可而止，对他们两个人来说都是最好的结局。”行止继续做至高无上的神，沈离继续做灵界的碧苍王。为了灵界和仙界的未来，完成联姻，可爱上已实属不易，再谈忘记又何尝简单？哪怕是杀伐果决、干脆利落的碧苍王，即使可以为了灵界百姓牺牲自己的幸福，可面对自己心中唯一的存在，他又怎会轻易忘记？哪怕是活了上万年、无所不能、无所不会的上古神，即使为了三界苍生可以永恒孤寂地活着，可每当面对沈离的时候，他依旧会控制不住自己，做着一些奇奇怪怪的吃醋行为，坐实自己的茶神地位，会想各种借口出现在沈离的面前。面对沈离的时候，又忍不住像孔雀开屏一样展示自己的能力。看到沈离维护磨坊时，又乱吃飞醋，各种找茬较劲。沈离生气了，会忽视自己神的身份向他道歉。沈离难过了，会各种逗他开心。沈离有危险的时候，他从来都会及时出现护住沈离。和沈离在一起的时候，总是忍不住想要牵住他的手，摸摸他的头，给他无尽的爱。沈离问行止：“你为什么总是走在我的前面？”行止说：“我在前，才能护着你。知道他是神，知道他是不能动情的上古神，知道不能再延续那份爱。可面对这样的行止，沈离又怎么控制自己？从不曾想最危难的时候可以有人护着自己，也不曾想自己可以只做一个站在别人身后被保护的女子，从不曾想喜欢会是这样一件不受控制的事情，也不曾想看着他，眼里就再也看不到其他的色彩。和他在一起的每个瞬间都可以那么舒服，那么自由，那么幸福。茫茫人海里，行止默默等待着他的回眸。沈离四处寻找着自己想见的那张面孔。下一刻的相遇，他笑着，他亦笑着。哪怕爱无法宣之于口，他们也无法阻止自己沉沦下去，甚至察觉不到自己的异常。故事还在继续。以前追剧的时候，经常遇见前面很甜后面惨虐的剧情，因此不敢回望。所以这次不等结局的曲折，有感而发，随时记录他们岁月静好的过程。迫不及待欣赏查理九世的后续操作了，继续走起啦！看到这个被誉为查理九世的上古神行止，不免让我想到了之前一度沉迷到不能自拔的角色《沉香如屑》里仅仅出现2集的茶爹玄烨。在此提问：如果玄烨和行止比较的话，谁更能胜任茶王的称号？哈哈哈，果然是个好问题，留下你的态度吧，看看谁更茶。